通过颜色分离器成功还原了上面的序列号。Does that prosthetic seem overly large to you? Well, it isn't to scale, Cam. Guess it's been a while. 根据这一线索，布斯很快便确定了死者名叫亚瑟，是当地一家房地产公司的开发商，曾因长期吸食雪茄患过口腔癌，并且亚瑟在生前还加入了一个会费很高的俱乐部，俱乐部中可以参加各种体育运动，这也解释了他的身上为何会有那么多的骨折。调查发现，这个俱乐部在近期要举办一场摇滚演唱会，俱乐部中的会员可以在这场演唱会中与自己喜欢的歌手同台表演。为了弄清事情的真相，布谷二人接着便来到了演唱会的现场。布斯西装革领的装扮在这里显得格格不入，一名年轻人还嘲讽他像是一个收电费的。直到布斯掏出了自己的证件，对方这才选择了闭嘴。当探员问及近期有没有见过亚瑟时，卷发妹声称亚瑟已经好几天没有来。